在最后季后赛晋级的关键时刻。在上周，钢铁人100-104输给了国王后，钢铁人的晋级之路变得困难重重。虽然梦想家上周两胜，加上钢铁人一败，两队拉开到1.5场胜差，但钢铁人不是没有机会。目前梦想家只胜2场，钢铁人胜3场。我们先设想刚最差的状况，若梦想家全胜，梦想家将会19胜21败，那么钢铁人就算3胜也追不到。然而没想到赛程这么会排，像是事先预料到。梦这2场的第二场正是钢梦的最后对战，也就是说钢铁人能否晋级掌握在自己手中，前提是刚最后一场对梦前。钢铁人5月6日对战富邦勇士，与5月13日对领航员，这2场都要赢才有机会与梦做最后一搏。但由于对梦前7战钢铁人总得分少梦5分，钢铁人对梦最后一战必须赢至少6分，这样钢铁人与梦想家同时8胜22败，钢将以总得分超过梦晋级季后赛。状况二，若梦想家输给新北国王，维持17胜，那么钢铁人5月6日对战富邦勇士，与5月13日对领航员，这2场至少要赢其中一场，但最后一场仍需赢梦，且仍必须赢至少6分。这样钢铁人与梦想家同时7胜23败，钢将以总得分超过梦晋级季后赛。当然若钢3场全胜，而梦输了剩下2场，这样钢铁人将以18胜22败晋级。另外还有一种状况，若工程师成功搅局赢了领航员，领航员第二场将有必须赢富邦的压力，若原3战皆输即可能无法晋级。我们得说这是 PLG 这3季最悬疑的季后赛之争，没有到最后一刻晋级状态都无法确定下来。你看好林书豪与钢铁人吗？你希望林来疯 2.0 持续上演到季后赛吗？欢迎留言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次见。